耳其内政部长索伊欧卢走访慰问东突厥散组织联盟主席乌古子汗。索伊卢部长和随行的土耳其总统顾问伊斯坦布尔在丁布尔努区长和警察局局长一行对乌古子汗的家庭进行访问。东突厥散组织联盟主席乌古子汗、萨图克布格拉罕文化基金会主席阿布杜哈里克博士和东突厥散商会代表阿迪里接待了索伊卢部长一行。索伊鲁部长和乌古子汗就东突厥散的最新事态发展和土耳其维吾尔人面临的困难的议题交换意见。索伊鲁部长重申，土耳其不会将任何一个维吾尔人遣返至中国。据悉，此次访问的目的是表达土耳其政府对东突厥散问题的支持。内政部长的访问再次确认了土耳其政府在东突厥散问题上的立场，同时在内部加强了土耳其与东突厥散组织国际联盟的关系和信用。中国当局在日内瓦举行名为“新疆是个好地方”的电视会议，以试图证明其在东突厥散的镇压行动的合理性。在中国政府因其种族灭绝和危害人类罪面临国际社会的强烈批评之时，他力求在国际舞台上为自己辩护。据新华社报道，中国常驻日内瓦代表团和维吾尔自治区政府于2月3日共同举行了以“新疆是个好地方”为题的视频会议。中国官员表示，维吾尔人生活幸福，其权利得到了充分保障。中国常驻日内瓦代表程旭说，一些国家和某些势力不想看到新疆的好局势，故意歪曲事实、侮辱和对中国的谎言。有一些亚非独裁国家的代表也参加上述会议，包括古巴、朝鲜、俄罗斯、巴基斯坦、伊朗和厄立特里亚。这次会议是在美国政府将中国在东突厥散的暴行描述为种族灭绝和危害人类罪之际召开。美国总统拜登表示，他希望中美关系不完全建立于冲突上。美国总统拜登在7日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播出的访谈中说，在他的执政之下，美国将与中国展开极端竞争，但他希望与中国建立的新关系不完全建立在冲突之上。拜登指出，自己不会以特朗普的方式来经营美中关系，而会聚焦于遵守国际规则。这是拜登竞选时的政策。上任后，他先专注于与盟国重建关系。拜登在5日录制的 CBS 访问指出，当两人都担任国家副主席时曾多次会面。拜登说，我很了解他。他形容习近平非常聪明，非常强硬，但骨子里没有民主。上周，拜登在美国国务院的一场演说中曾表示，我们将对抗中国的经济滥用行为。拜登将北京描述为美国最严峻的竞争对手。中国官方首度证实，曾在中国环球电视网担任主持人的欧洲籍华裔记者程磊正式被捕，他被指控非法或意图泄露国家机密与情报。根据澳大利亚广播公司的报道，欧洲籍华裔主播程磊在中国被拘留6个月后，被中国政府以非法或意图提供国家机密给外国机构或个人被逮捕。在中国出生的程磊9岁随着父母亲移民到澳大利亚墨尔本，他曾经在中国的国家电视台从事商业新闻工作。澳大利亚当局表示，欧洲大使馆的官员多次经由中欧双边的领事协议访问程磊。欧洲政府会持续要求中国以确保程磊被妥当、人道的对待。中国官方尚未提供关于该案的细节。欧盟负责外交事务和安全政策的高级代表博雷尔说，俄罗斯不想利用与欧盟的建设性对话，他们将不得不从中得出结论，而且制裁也包括在内。欧盟外交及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尔到访俄罗斯，并在周五举行会谈。博雷尔在博客中讨论了令人担忧的欧盟俄罗斯关系。他表示，在抗议活动中，纳瓦尔尼和他的支持者被拘留之后，这种关系恶化了。